咖啡因能不能洗头啊？又到了一天美好的开始，有多少人像我一样，每天醒来的时候特别兴奋，为的就是期待着一杯咖啡。不来一杯热的咖啡真的不行。我们一般的餐单里面现在离不开咖啡这个存在。那到底一天的咖啡量到底是1杯呢，还是不要超过3杯为主呢？因为有机会从其他的产品中可以摄取到咖啡因的。专家也有提出一个表给我们去参考，我们不超过那个饮用量，达到提神又不伤身。健康的成年人每天不要超过400毫克，在怀孕的妈妈呢，就不要超过200为好，青少年呢就100左右。至于小孩嘛，我知道了 ，no， 不喜欢这个味道，对吧？不喜欢就对了，等你长大之后再慢慢去尝。咖啡因作为一种能够刺激神经系统的一个物质天然存在在植物当中的，例如在咖啡豆茶叶可可豆，还有一些坚果当中的。我们平常到了晚上会觉得累是因为睡意的累积，实际上是大脑当中的一个化学物质。然后呢，这个物质呢叫腺苷这个腺苷呢就跟我们的大脑一个接收器结合之后，好多的凳子，然后呢那些产生出来的腺苷呢就会抢那个凳子。如果那些凳子呢坐满了之后呢，就会发一个信号给大脑，让大脑知道我累了。所以大脑一瞧，嘿，怎么这个状态呢？算了，赶紧洗睡吧，明天再干活。细胞们就好呀，就这样溜达去睡觉了。然后我们就产生了这个睡意。喝了咖啡因之后呢，这些咖啡因呢就一脚就甩开了这个腺苷，就占了这个位置，阻止这个腺苷跟接收器结合，然后那些细胞们呢就工作了，不累，永远不累。累是什么东西？不累。然后我们大脑呢就这样，感觉不到累，我们就不停的非常的集中精神去干活。这种风气呢，在埃塞俄比亚那边吹起，在15世纪呢就通过了一海之隔，到了阿拉伯那边。然后这个饮品呢也很快传去欧洲。咖啡呢传入欧洲之前呢，那边经历了很多大大小小的瘟疫，那时候水都已经被污染了。但是呢，酒精能够把那些微生物呢大量的杀死，所以那时候人们呢拿酒来强身健体，早餐来一杯，口干来一杯，下午欢乐时间来一杯，晚上喝红酒，所以就形成了一个文化。那时候的一个氛围，就觉得喝酒就能够不会得到那些瘟疫，就连那些小孩都会喝苹果酒。但是呢，喝酒喝多呢会让人放松，还有醉醺醺的。也没有那么的理性，还有活力。早上改喝咖啡之后，让人的工作效率大增，简直的让欧洲醒过来。17世纪开始，咖啡馆呢开得满街都是，那些作家诗人、科学家呢，在咖啡馆那边聊人生、科学讨论、聊政治，他们就各种的议题要追求理性的分析，会不停的辩论人类的思想，不停的寻找灵感。所以那个时候简直催生了非常有名的启蒙运动，还有法国大革命，还有狄德罗写的百科全书。这个百科全书就是现在的百科全书的原主。所以咖啡因在那个时代令我们人类就是得到高速的一个发展，也帮助了工业革命的一个进展。一场工业革命很多的先进的大型机械呢就这样出来。那些机械呢是非常需要我们高度集中去操作的，所以呢一不留神是真的很危险。以前我们的工作模式就跟着太阳来走的嘛，因为工业革命令到我们不分昼夜，能够晚上工作。为什么在17世纪的时候去欧洲，没有去中国、日本那边亚洲地区呢？原来
公元前3世纪的时候，已经在茶叶上面了发现到咖啡因。那当然了，那时候他们那边不是叫咖啡因了，就发现这种物质啊能够提神，然后还把茶叶呢往外输出啊。不过呢，这个故事呢，我们得閒飲茶再講。後來人們呢漸漸的去發現，包含這種咖啡因的植物呢，都能夠帶有提神的作用啊。越來越喜歡做成飲料，所以現在已經並稱世界3大飲料：咖啡、茶還有可可。所以啊，咖啡因呢不僅僅是存在咖啡身上，你剛才吃的那一顆巧克力蛋糕，同樣感到愉快、歡樂，對不對？我們人類啊，喝這個飲料已經喝了幾個世紀了。但是呢，全世界第一個發現這個咖啡的流傳最廣的故事是，公元前3到8個世紀那個時候啊，在埃塞俄比亞那邊呢，有一個世新的一個牧羊人的一個小的發現。牧羊人呢，每天去放羊，然後呢，看到他的羊呢吃了一種果實，綠綠紅紅的，就非常的興奮。到了晚上也不睡覺，然後自己嘗了一下。嘿嘿，還不錯，然後就趕緊跟附近的修道院那些僧侶說呀，因為那個時候啊，僧侶是學識啊、眼界比較廣的，所以就跟他們說這是什麼東西。這些僧侶啊，也是一把子抓放到口裡面，嘿嘿，又是精力非常好，哎，覺得很神奇，又覺得很奇怪，以為是魔鬼在裡面，就一手就扔去那個火堆裡面、火爐裡面去烤。這豆子呢，居然烤着烤着，一股濃香味就這樣撲面而來。後面有人就建議啊，不如把它先磨碎，然後再加水把它煮開。通過嘗試呢，就慢慢的第一杯咖啡就在那邊出現了。哎，不過我們還是要科學的去看待咖啡因這個事情啊。喝咖啡呢，不會增加心血管還有其他的疾病的幾率的。對於想預防疾病的人來說呢，目前的證據啊，還不足以建議大家每天都喝很多咖啡來預防疾病啊。不過呢，它既不會搞砸你，又能帶來一些好處。我們對於咖啡因的一個依賴啊，也是一個社會的一個寫照。像全球貿易啊，還有漫長的工時，我們間接的打造一個離不開咖啡因的世界。適量的去飲用，也是健康有態度的一個生活，對不對？好了，今天的故事到這裡啊，如果你們喜歡的話，不妨留言告訴我啊。世界那麼大，我們下次再一起看看。